接下来呢，继续上演的还是这个双打的对决，由我们国羽的女双的组合于洋、王小李对阵羽林争霸的混双组合。混双组合来自于南宁队的张田和苗鑫，有请四位登场。观众朋友，大家看到非常熟悉的于洋，于洋今这一次在伦敦世锦赛呢，是跟着一个新的搭档王小李，同样又是获得了一个女双的冠军。那么这是哪个田啊？巴黎世锦赛，于洋这名字太有这个迷惑性了哈。那你叫苗鑫是吧？一个梦，是说那这个配对组合多长时间了？因为大家也知道，杜静要退出国家队，今天刚刚组合成功，这有点像那个巴黎的世锦，江苏台的节目。今天他换了个刚刚配对成功，刚刚配对成功，今天刚刚配对成功。那你们将配对的是一年配对时间的一对世界冠军，希望你们今天有好表现，好吧？再问一下我们的这个冠军组合，你们刚刚在这个伦敦世锦赛上是一局未失，有没有信心今天的比赛也是一局不失？不就半局吗？一分不失，全力以赴吧。全力以赴，好的，把场地交给我们的两队组合。好，大家非常熟悉的于洋又出现在我们广州这个暨南大学的体育馆。于洋呢，大家对于我们广东的观众，尤其是广州的一些电视观众更加熟悉了。为什么呢？因为于洋也曾经在羽毛球超级中国羽毛球超级联赛的时候，也是代表过广州粤语俱乐部去打比赛。当时是打这个排位赛和中藤福啊，打混双啊，当时是为广州队是拿了不少的好成绩哈。那么当然刚才我们也说到了，其实中国队的女双呢，其实一直以来无论是年龄结构啊、梯队啊，还有他们的技战术方面呢，一直是非常非常领先的哈。那么所以大家看到在完成了这个顺利的对接之后啊，那么杜静、于洋现在又过渡到于洋和王小李，依然呢是在女双的赛场上呢是为中国队啊是屡立战功，可以说目前就世界羽坛来说还甚少对手哈。那我感到于洋呢是非常有福的一名福将，就是谁跟他搭配呢都非常有希望的去问鼎。对，于老师，你刚才以前也提过他和另外一位我们前中国队的女子的福将也是非常相像是吗？就比如跟这个高凌也是，谁跟他搭档呢都有机会去拿这个女双或者是混双的冠军。 对，结果现在高凌的15块世界冠军的冠军金牌的有望被追平，已经被林丹追平了啊，林丹已经追平了。但是很熟悉这个规则的人知道，因为高凌呢是兼项，他有混双跟男双，而林丹呢就是光是单项一个项目，所以现在两个人呢已经是持平了。最高的记录是世界上也是最顶级的15块世界冠军的金牌。对，那么我们再次跟大家介绍一下场上两位女将啊，我们的现在的第一女双哈，于洋和王小李。那么于洋是祖籍呢是在辽宁，那么现在呢其实也是在中国科技技术大学呢是就读这个科技传播这个专业的哈。那在1995年是进入鞍山体校，1998年呢是进入到省体校，在2001年由辽宁队调入国家集训队。两位女将呢都是右手握拍的，也比较擅长这个封网和往前跟进的速度呢是非常非常快，而且呢在场上的移动还有的球路呢是非常多的变化。而且呢于洋和杜静是2008年奥运会的女双的冠军，王小李是一直也是湖北队一位非常出色的一个球手哈。那么他的一个特点呢就是他的爆发力非常强，而且呢在后场的进攻啊威力也很大。因为他的个子比以前于洋的老搭档杜静个子要高，进攻的能力更威力更大。嗯，那么王小李呢是12岁进入到湖北省队，那15岁呢是进入到国家青年队，18岁当时打的是国家女双的2队，那么在20岁的时候呢已经是进入到1队当中。对手是这次获得争霸赛的亚军队伍南宁队的一对混合双打的组合，是张田跟苗鑫，女队员是苗鑫，也是广西队的一个退役的运动员，今年21岁退役了，所以这次就代表广西来打，结果呢也是获得了争霸赛的亚军。
刚才看到小李在网前的这个发球啊，质量非常非常高。他在临击球的时候呢，手腕和手指有一个加力的动作，让这个球呢在飞快的越过网前的最高点之后呢，会有一个急坠下滑的一个这么的一个加速度，就让接发的人呢会受到更多的压力。另外，我们重庆人场上4个队员啊，就是于洋、王小李，这是国家顶尖级的世界冠军、世锦赛冠军。而南宁队的女队员苗鑫呢，也是退役的。那么，唯一的一个就比较草根的，就是一个男队员了。那我们也可以细心的留意一下，这个业余队的高手跟咱们专业的顶尖级的高手，从手法、从步伐，是真的有很大的区别的。对，尤其是在握拍哈，我们待会儿有细节的特写可以看到。其实我们也非常感谢有这样这么好的一个舞台和平台，让我们众多业余羽毛球爱好者能够越来越接近，或者说学习到更多专业的羽毛球技术和技巧。那么通过这种比赛，我们通过和很多专业队员的切磋，能够学到很多，包括通过我们的这个之前的宣传片啊，能够看到这次国家队男子单打的很多主力成员，包括鲍春来、陈金、林丹，都有到赛场的现场呢和球迷去进行互动。那么如果业余队的人打专业队的，专业队的人很容易就判断业余选手的出手，因为他整个的动作呢很大，就是比较明显，而发力的幅度呢也是比较大，所以呢专业的对手老实说很容易跟业余的打，亚洲没法还手，就是因为早专业的队员已经对对手做好判断。那么现在呢是领先8-6哈。再次看一下王小李的发球质量非常高，这是苗鑫，广西队的退役队员。因为这次争霸赛呢，为了使到整个比赛的水平更加高、更加激烈，允许每个队伍呢可以去招聘两个退役2年以上的专业运动员，使到整个比赛呢更加的激烈。好了，快到长点了哈，10-6。那么今年获得的主要成绩包括刚刚的世锦赛，还有印尼羽毛球超级赛、全英赛等等。那么央王小李都是获得了冠军，也是今年上半年的一些主要的成绩。我们当然希望在日后这对目前的中国第一女双，更是在明年的奥运会当中呢，为中国队夺取一面奖牌，更加希望是金牌。杀球出界，那么比赛结束了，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这对女双选手和现场的观众又有哪一些精彩的互动。我们把信号交回到现场，来有请我们的两队选手。先问这对羽林争霸的这个草根嘛，这个强度怎么样啊？强，强，就全是一个字，强是吗？是他们强还是你强度强啊？我弱一点，因为他们强，所以强度强是吧？小姑娘，这个强度是你们平时的比赛的强度的什么，怎么个概念？比我们比赛的时候强度要强多了。那今天呢，我们还是有一份礼物要送给我们的这对混双组合。我们先看看大屏幕啊，准备3-2-1，开始，停。获得国语点播的机会，这好像不是特实惠哈，这个哈。但是挺实惠的，挺实惠的，这有利于明年再继续称霸我们的比赛、啊、对，你像我多功利啊，我多物质哈、啊，没关系，来你们俩看谁是不是对位一下，用我们的于洋对一下这个小苗，跟王指导来点播一下，是吧？这王小李对位一下这张田，分别教他们一招，说你刚才那发球不成样子，是吧？你那个比赛不成样子，他们有一些教一下，教缺点，就教那么一招就可以了，对，是吧？或者你有什么请教的，直接提，来小苗上来先直接赶紧提一个，哪个是？想往吧，该用什么方法然后控制往前，听清楚问题了吗？听清楚了啊。因为他的条件很好很好，然后我觉得应该提高发接发最快的办法其实就是
提高发球的质量和发完球下一拍的连贯，主要是意识上面，因为他的条件很好。对，于指导的话都记住了啊。来，你有什么要问这个王指导的？我想练大力杀球。他想练大力杀球，王指导。大力杀球，这事儿怎么办？你就拼了呗，是吧？卧推多练练吧。回去多练练，是吧？这个没法教，这没法教，这得慢慢回去练。今年二十几啊？二十五。有希望，一定有希望。勤加练习，多看看我们的直播，然后多看看这个高手的对决，就能够领悟到了。好，好了，谢谢这四位选手，谢谢你们，谢谢。